大家好，今天分享屈陵穴。取穴时手握拳头屈肘，这时就看见肘窝有个大筋，大筋的外侧就是屈陵穴。假如针灸在大筋外侧紧贴大筋下针，进针0.5寸到1寸，屈陵穴这里有个青筋。在青筋处，除了贫血放血治疗各种疾病最佳，没有针灸条件也可按摩，用手指按摩或者用物刺激经络笔都可。屈陵穴是肺经水穴，擅长治疗肺经火病，针对咳喘、扁桃腺炎、咽喉炎、肺炎有特效。点刺出血，治疗胸闷、心慌、胸痛、心脏病、肩背痛，治疗痉挛、半身不遂就用针灸效果好。谢谢大家观看。